香港反送中燃烧，校园变成战场。13号，港警进入香港中文大学，狂射大量催泪弹和橡胶子弹，学期被迫提早结束。由于留港台生人数破千人，眼看情势紧张，教育部和陆委会主动联系香港各大学。截至14号凌晨，共计有71名台湾学生搭机抵达桃园机场，另外有41人自行返台。